我偏执。小心水烫，一会儿再喝。你在这当好人是装给宇哲看的吧？我不需要向宇哲证明什么。你把宇哲从我身边抢走，难道你一点都不愧疚吗？我告诉你，宋佳明。 每件事情都有宿命，宇哲最终还是会回到我身边的。依兰，以后我们不要再在这个问题上纠结下去。第一，我没有抢宇哲，他从来就不是你的。第二，不要再恶意破坏我们的感情。我希望你酒醒以后，好好的想一想。 你给我站住！依兰，也许你现在需要的是一面镜子。就算你的衣着再优雅，妆容再精致，你现在这副颐使气指的样子，真的难看。你给我闭嘴！ 雨哲，雨哲，你没事吧？对不起。依兰，你究竟想做什么？我不是故意的。一直以来，你处处针对佳明，想对他不利。佳明家的小店自从接了你，介绍的生意就问题不断。大大小小的事情，都不知道出了多少，你还敢说跟你没关系吗？再加上刚刚我亲眼看到和亲身体会到的这一切。 你还说你不是故意的，你让我怎么相信你啊？我之前之所以什么都没说，就是因为我把你当成朋友。你不喜欢佳明，我早就看在眼里，只是没有揭穿。我不想破坏我们这么多年留下来的友谊，你只是一时气恼，很快就会对佳明好的。 我没想到，你竟然变本加厉，越来越卑鄙。依兰，你怎么会变成这样？我对你太失望了。要是你再这样下去的话，我们今后可能连朋友都做不成了。你说什么？ 我们这么多年的感情，你怎么可以这样说？